夠。在努力查問，習慣地慰問，關心的嘴巴總咬碎，絕情面具。沒説話，沒咒罵，不願置評任何話，沒答辯，沒敷衍，無力注意這些事情，沒怨命，沒承認，不願置評任何話，沒退讓，沒妄想，轉身推避字眼烈日。銀幕像有淚流落，就變做失戀的主角，如同被放在台上，亦笑着欣賞，一堆躲不開的觀眾，熱情地發問。